李其亮，25岁，安徽人，北京工业大学应用经济学专业硕士。大家好，我叫李其亮，今年25岁，来自美丽的江城芜湖。目前是就读于北京工业大学经管学院的研究生。今天我来到非你莫属的舞台，希望能够找到在公关咨询行业的管培生的职位。谢谢大家。张老师好，欢迎齐亮。北京工业大学，对，硕士，对，今年应届毕业。对，我的方向主要是在绿色经济和经济转型这两块。绿色经济和经济转型，对，应该说成果不错哈。有一本书叫《废物管理与循环经济》，这算专业课本了哈，专业书了啊。这里面你承担的工作是？我作为这本书的执行主编。啊，执行主编。执行主编里面就包括李其亮哈，这是这本书。那这个电子商务概论呢？这是一本专门给本科生的一个教材啊。然后这本书中我承担的是副主编。副主编，对。那这是你导师的那个项目。对，导师作为主编，然后非常荣幸有这个机会去承担相关的学术工作啊。这是什么？这个是 BEC 的证书，是一个英语能力证书。英语能力的证书啊，高级的证书。这是参加演讲比赛的一个证书啊，对，演讲比赛的证书等等，反正成果不少啊。今天要找的自己抱着 啊。好的。今天要找的工作是是管培生，然后希望在咨询和就是公关领域。什么行业呢？行业的话，如果能跟环保相关的话就最好了，因为研究生期间然后在导师这边的公司。有接手过一个德国的一个废物管理的一个咨询的一个项目，它主要的工作呢内容是，为德国的一个废物管理的公司在中国进行相关的，是首先进行相关的市场的一个研究，然后去找到这个公司在中国的市场，然后去在中国进行投资这样的一个和建厂的一个工作。明白了，优点是什么？第一个，我个人的学习能力比较好，而且非常善于总结，在研究生期间我有。每天去写自己的工作生活的一些总结，然后第二点就是我的发散思维能力，这点的证明的信息呢，是我最近在一个 social beta 网站，它也是公关行业的，可能那个就是迪斯老总您可能知道，发表了自己一篇文章，这篇文章是基于我在一个外资的公关公司的就是公共事务组实习的一个经历，我做了一件很小的事情，但是我把这个很小的事情当做了一个学习的机会，总结了很多的经验，也得到了微博和那个网站上的一些很多的成员的支持，然后你稍等一下，齐亮啊，我知道你是研究生，咱们能说话通俗易懂一些吗？你知道你的话有特多包袱，我有一个参加了一个国际大的网站公关项目，我只做了一点小小的事情，但是引起大家的关注。这个我可能什么呀？你干什么了？就咱们把老给自己搭建起来了一个巨大的理论体系，就冲着怎么听不懂去的。邵刚，很多这个咨询行业，包括咱们现在很多国内咨询行业的专家，必须得靠这种说话的方式来挣钱，来建立自己的，多可耻啊！这样，三个那个莫言，你怎么能把这个行业的？齐亮，对不起啊，齐亮，没有，我今天可能对你态度很严厉，谢谢您，因为我对你的期望值很。高，谢谢。尤其是前面两个乱的啊，那个香港四样，也许是他在咨询公司啊，这个待时间长了，待出这毛病来了，就是他们就是这么说话的，真的假的？就是、听不懂。我倒是觉得齐亮很多，他因为他研究怎么演讲，他是试图因为这是个展示的舞台，他用演讲的思维把他的东西秀出来。不要演讲了，齐亮，我那个齐亮，我有个问题啊。齐亮，我问你在澳美的那个实习过程当那个事情，我希望你说清楚一点。哎，好，我刚才我就想说这个事儿呢，您给我个机会说出来好吗？说。年后我回到澳美的 PA 组以后呢，然后有一天，我的就是上级给了我一小任务，让我去买一个礼盒，那个礼盒呢是用来装一个水晶的奖杯的，那个奖杯呢是一个长方体，然后他对那个礼盒有要求，第一个价格在300元以下。第二个呢，他要求那个礼盒是有绸缎的那种。拿到这个任务以后呢，我有一点不喜欢，因为这些，哎呀，这个杂事我觉得有点本能的不喜欢。但是后来一想，其实这个小事可以做成一个大事。我的那篇日志呢，插一句，我的那篇日志的叫小礼盒大经验。然后呢，怎么把它做成大事的呢？首先我在想，买礼盒这个事情，我是去就礼盒它可能属于某一个行业，或者说它属于某一个领域。然后我在想，
买礼盒这个事情能不能通过这件事情去了解到卖礼盒的人或者说这个行业它是个什么情况。你应该比较清楚，在做公关里面的话很注意利益相关者，所以我就在想和买礼盒这个事情相关的利益相关者有哪些。第一个，卖礼盒的人，卖礼盒的人有很多类。第一个就是比如说在潘家园的古玩市场有可能有。第二个，我了解到在房山和昌平的一些作坊里面有卖这个的。然后第三个呢，可能是在天意和那个某些北京的小商品批发市场也可能有。打过电话以后发现在昌平和就房山地区他们一般不去给出售单个礼盒，所以这个预算肯定要高了，因为买一个的话它造价可能是1000块钱以上，它涉及到一个设计的问题，所以我给放弃了。然后我就去了潘家园市场，然后很幸运我去了以后呢，去先去问了保安，保安他说这边可能没有，但是我没有放弃，我就又找了几个源头的源，然后问了几个那个古玩市场的老板。哎，很幸运的是我问了第一个老板，他就知道这个上面就是这个古玩市场里面有卖这个礼盒的，然后我就找到了这个卖礼盒的这个老板，然后买到了一个自己很喜欢的礼盒。哎呀妈呀，这个同学再这么聊下去吧，就时时刻刻就给人感觉就是我有文化，有点让企业不敢用了。对啊，他怕就企业中的那些小事情被复杂。综合我这个案例哈，我发现当你想要找一个东西的时候，找一个信息源的时候，你的脑子里面第一反应可能是有几个你觉得可能找到这个东西的利益相关者或者利益相关源头，但是呢当你在跟这些利益相关源头进行交流的时候，一定不要忘记向他们询问下一级的信息源可能是在哪里，这样可以通过一个计算机里面的一个迭代或者是一个递归的方法，可以层层递进的找到你要找到的信息源。然后还有一点就是说，在你跟每个信息源每级的信息源进行交流的时候呢，非常要注意的就是你跟他的一个沟通的技巧。我告诉你一个非常重要的，我告诉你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哎，您说。你和你的老板这么沟通下去之后，只有两种结果：一，你的老板掐死你；二，你的老板掐死自己。我齐亮，哎，三哥，齐亮，就是一个企业的采购文员呐，一个企业的采购文员都比你研究的明白，就买这个。我猜啊，你这个文章发在这个网上，之所以有人关注。别人更最多的评价是，你怎么能把一件这么简单的事情评价得这么复杂？但我觉得这样，齐亮，我说的公道话，就是你这种分析方法，它也是有价值的，也是有价值的。就是说，你从一个买礼盒这么简单的事儿，是吧？用你这套其实叫方法论了去分析，对于分析复杂的问题去用的话，什么信息源啊，什么六度理论，我觉得是有用的。对。但是呢，我有一个担心，就这样的话，其实呢，你会丢掉了这个西瓜捡了芝麻，就是说。其实工作中90%的事情，99%的事情，我还是都需要你的一个直觉和一个常识的判断，而不需要。我还想给齐亮一些，我觉得正面的。我觉得他其实，我认为表现还是非常好。就是我们学生在学的期间，就是把简单事情学复杂，然后呢，在工作当中再把复杂的东西我们干简单。所以他现在是一个最复杂的时候，是对的。要不然这个学就白上了。但将来如果你去工作，你才知道去繁存简，最后把事情干简单。鼓励你一下。你是个好学生，没错。好的。但是今天咱们不是评三好生的，咱们是找工作呢。对，没错吧？对。所以把复杂的问题简单化，今天不需要你买盒。对。好吧。嗯。不需要买盒。好的。啊。好的。十二位，去或者留，选择。啊，进播张不言，啊，陈江也离开了。好的，这是我有话。尹峰提问，就是前面虽然你讲了一个小故事，讲得很冗长，沟通成本也很高，但是从这个故事，从这个故事里，我倒是看到你一个优点，你会从简单的实际行为中把它转换成为你的理论分析，就差最后这一步要把它转换成为一个简单的流程体系。我想说就是咖啡机做了13年，今年一年真的是在组团队，改善我们的流程体系，就是把简单的工作理论分析之后再变成简单的可执行的复制的流程，做这一步。那么我想问，在你过去的这种学习也好实践里面也好，你有没有真正做过一项这样的工作，通过你的理论分析然后转化成为一个简单可复制的流程体系？简单而明确，有，在一个财务流程上，我本身财务不是很懂，但是因为学校方面有报销的工作，报销工作的话也需要流程，对于我的师弟师妹非常需要这样一个流程去指导他们工作。
出于一个前赴后继的一样的一个考虑吧，我就把这个工作做了很多的流程细化，对，所以给他们去做参考，这是一个小例子，对，供您参考。好的。那个齐亮，我想问一下，你今天来的时候有没有目标企业？就是你在来的时候你是怎么想的？我找工作的话非常看重自己的本心，现在看到了有福农这边他做环保的，然后这边还也有这边做环保的企业，我非常希望呢自己的梦想是能够在将来能够自己让成为一个有管理能力的，或者说一个合格的管理人才，能够让自己在绿色这方面有所建树。当然这是一个愿景，不很具体，这是肯定的。但是这个方向呢，我希望是在环保这个领域去做。你还是要讲，就是你是环保这个实业做下去，还是这个咨询的行业，还是环保咨询业？我更偏向的是做这三个有两个部分伯仲的哈，那个就是咨询和实体。咨询。对，因为我中心的目标希望能够把绿色的东西做起来，能够去影响一些有社会价值，这是我自己的愿景。一般这种人呢，他就会过于自信自己，对，就会我一下就想到战略，我能做战略了，我怎么怎么样了？但他其实是一张白纸，其实战略是需要大量的基础作为背景的。好，我们对于齐亮的挖掘也差不多了，七位去或者留，选择。小燕离开，李沟离开，贾静离开，小川离开。好，还有三家留了下来，听一下三家企业提供的职位。嘉永，福能集团。那我现在给你提供的岗位呢，是我们福能集团在中国迎接马上中国要开始的分布式发电这个大潮。那么我们也构建了一个电商体系，那这块呢，我可能希望你呢先进入这个团队，但是呢从管培生开始做起。优胜教育。其实齐亮是这样，因为我们现在在全国所有的城市基本都有自己的这个项目或学校，我们一直也是找咨询公司，但是他们对我们这个行业的信息累积其实是比较少的，所以我们现在就在我们全国加盟中心组建了我们的战略部。那我们现在也需要像你这样有这种研究能力的，尤其是越白纸越好，因为我们不需要你太多的其他的一些过于复杂的工具进来。明白了。所以职位叫什么？就是我们全国加盟中心战略部的管培生。哎，亚都战略业务发展中心的这个战略分析专员。好啊，思考一下，走上前去，主动权在你手里，齐亮，灭掉其中的一盏灯。哎，谢谢。再见，陈浩。两家留下来的企业是亚都科技和福能集团，谈钱不伤感。我这边3800，底薪。您这边？喂，稍等，他是硕士毕业，管培生嘛，他先轮岗嘛，轮岗期3800，因为我现在定位不了他的，就是说，因为我其实这里边就是一个顾虑，你如何把你的理论到实践，这个过程我先看不到，3800。好，谢谢，文总您这边，4000。如果再加我们一些补贴，可以到4500。还有问题吗？没有了，没有了。思考一下，告诉我们，你的选择是福能集团，还是亚都科技，还是选择跟二位说谢谢你们，再见。不好意思，谢谢。和我想的一模一样。我知道你也是这么想的。嗯，谢谢。加油，齐亮。谢谢。哦，觉得我放弃的原因主要有两点，第一点是在于薪水问题，第二点是很多能力的方向没有展示出来，他们很注重的把我的缺点去放大了，但是我没有找到机会把自己的能力去展示出来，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竞争特点。